群体风光。每人需夹到两只娃娃才可以到三楼拍照。哦，天哪，有门槛。有这种事情？亮亮，我要上去拍照。兄弟，睡睡睡，刚好三位今天都穿团服，太棒了！我们来新闻厅干嘛？其实我们今天来新闻厅是晃一晃、走一走啊。哎，有狗。哦，他为什么要这样？他边走边叉赛。虎牙妹妹带我们去哪里？我去一家我没有去过的娃娃机店，听说很屌。台湾伴手礼，我从来不知道就是个伴手礼。他写台湾伴手礼 number one。加油！个人对那个最深处的那个比较有兴趣。哪一个？欲望贩卖地。是他们家的招牌吗？长得蛮像的，其实。那自己夹油。亮亮。今天大家跟大家介绍西门町大概是长怎样？它是一个非常多五光十色的地方，这样子大家应该都懂了啊！来吧，现在就带大家就是。哎，小姐太吵了，小姐。太吵了。亮亮其实台中人，他对于台北的西门町他是比较陌生。那个林前生，亮亮听说他是神人，不是？他是。你是不是不知道他长在哪里？就上去楼上了。放弃，才放弃了。王美强，王美强。OK， 没音乐，散，群体风光。夹到两只娃娃才可以到三楼拍照。哦，天哪，有门槛。有这种事情？亮亮，我要上去拍照。你有在瞄准吗？他讲到你很会玩一样，我讲就是。我跟你讲啊，哎呦哎呦哎呦，差点很接近哦。我觉得直接看这支影片，他们会觉得我们丢脸。我很期待你会夹到，你知道吗？哦。但是你屡次让我失望。亮亮现在已经捕获到一只了，来了。哎呦哎呦哎呦哦哦！这看起来就是个宝夹，很明显。上面就是一个球池。你是屁孩！花了700块才上来这个地方。而且不是你花。是这样吗？差不多。我们成功上来了。哎呦哎呦哎呦！爸爸要消失了，爸爸要消失了。等下一个王美跳进来，直接抱住他，然后就结合了。哈哈，他在移动，飞扑过去。好了，孩子们，我们要离开这里了，跟哥哥走。不怪这个给你。Oh god， 这个人看起来好像亮亮咯，简直长得一模一样。现在要去哪里？导游？我们现在要去旺角。只有你是真正的台北人，我跟包包亮亮都是外地来台北的。我是中人。什么？台中人。Oh, 导游好饿哦。想吃我吗？啾咪啾咪。好恶心哦。人潮汹涌。其实我平常。大喊英汉兄弟。很硬啊！我跟你讲，要我们拍 vlog 的第一件事情，到达地点先吼，先大喊：“哟，兄弟！”太硬了，我们要来拿免费的东西了。又我们是拐又抢。平常我都有一些朋友会在这个地方表演。Hello， 我们又遇到了，天哪，大雾！你看他笨蛋的，你看他超笨蛋的，拜啦拜啦。Oh my god！哇，满满的肉！这间叫什么名字呢？这间叫做旺角，非常推荐大家来吃。对，是我很喜欢吃的火锅，最喜欢来是因为它的奶茶非常好喝。优秀，优秀，优秀！一定要吃它的乌龙面，它非常的 Q， 而且一个才20块，好吃。哇，你直接变美食博主。对，希望有一些美食的业配可以找我。但我不吃辣。辣可以讲他们两个。啊，笨的，看起来。我喜欢吃小鲜肉。来啃吧。你是老了。这今天是我们影片最后的尾声了，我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的生活的影片。我每周一三五晚上10点准时上片。谢谢订阅我的 Facebook 跟 YouTube， 还有 Instagram。小一看，爱你们。我的婷婷啊啊！